力学以特有的方式影响和改变着我们的世界。在这种巨大影响的背后，力学究竟扮演着怎样的角色？力学是科学与技术的基础，力学是理科与工科的桥梁。清华大学的力学在连续多次的教育部学科评估中一直名列全国第一。2011年的国际评估表明，清华大学的力学已经跻身国际前列。清华大学钱学森力学班是清华大学拔尖创新人才培养6个试验班之一，隶属国家基础学科拔尖学生培养试验计划。钱学森班更加强调力学作为工科的基础，强调国际化和学科的交叉，主要使命是集中清华大学的优势资源，尤其是工科的优势，在中国当前环境下探索如何培养拔尖的创新人才，应对我们国家今后发展遇到的重大挑战。犹太人作为一个善于创新的民族，为世界贡献了一大批思想家、科学家、艺术家、企业领袖。他们善于提问，善于观察，善于思考更长远的问题。他们的想象力和提出的问题近乎疯狂，给予我们许多启示。如果一个想法最初听起来不荒谬，那就不要对它寄予希望。父母唯一应为孩子做的，就是找到孩子的热情所在。父母只要告诉孩子，做选择时不要考量地位或收入，要问心中的真诚和共鸣。钱学森力学班招收学生重要条件是对发明创造充满兴趣和激情，具有很强的创造力，具有自主性强、自信、批判精神强、好提问、敢于打破常规、挑战权威、不害怕失败、坚毅、积极、阳光，不断挑战自己的极限的个性特质。钱学森力学班定位为工程和技术科学基础班，强调数学、物理、力学、化学、生物、材料、信息等基础，目标是培养具有突出创新能力的人才。钱学森力学班隶属清华大学航天航空学院，依托清华具有优势的工程学科，与清华大学的工程力学系、航空宇航工程系、汽车工程系、热能工程系、精密仪器系、机械工程系、土木工程系、水利水电工程系等院系合作。学生可以根据自己的兴趣爱好、个人特点与优势，有选择的在本科生高年级或者研究生阶段进入上述8个院系继续深造。钱学森力学班拥有开放式的优秀教师资源，他们是国内各领域顶尖的专家和学者。钱学森力学班聘请了国际上知名院校的专家、教授参与学生的培养工作，在教学计划的制定和学生海外实习或研学等环节发挥重要的作用。创新性人才培养有它的一些规律性的要素，我认为最重要的要素，首先是他的热情，他满腔热情想做他想做的事，他擅长做的事，这是第一个要素。第二个基础要素，他非常勤奋，10年如一日的在做一个方向，把它做到，这是他2个基础要素。我们这个设计了新的平台，这个平台在学习方面呢，最主要一些特质是能使得学生能够从被动的学习能够转到主动的学习，然后转到自主的学习，最后呢通过研究性来学习。在深度方面，如果不能通过研究的方法，要想掌握到融会贯通是非常困难的。当然宽度是非常重要，是它的联想、它的选择，在这2方面都提供相应的平台和它的制度和保证来鼓励他这样。非常强调学生的人文素质的培养。比如说在人文素质培养方面，我们请一些
非常有成就的人，像诺贝尔奖获得者啊，像很多院士啊来给我们做报告，讲人生，讲选择，讲国家的需求等等。那我们也请中央音乐学院的老师来我们讲艺术啊等等。为了实现这样的目标，我们要采其他一些若干措施，比如我们采用小班上课，使得老师自己可以面对面，有很多提问的环境，学生有挑战的环境，老师也可以更好的因人而异设计不同的培养方案，设计不同的这个挑战性台阶。我们的评价体系是来鼓励学生更多的走向深度，走向宽度，做挑战性的问题，做创新的问题。钱学森力学班顾问委员会由国内外德高望重的科学家和知名学者组成，国家最高科学技术奖获得者、爆炸力学专家郑哲敏院士，从钱学森力学班的创办开始，始终关心着钱学森班学生的培养，使这个学生呢有很好的自然科学的一个很好的基础，使这个培养的学生出来呢，能够做这个工程方面真正创新的一些工作，能够开辟一些新的领域，一些新的概念。国家最高科学技术奖获得者、中国载人航天的第一任总设计师、清华大学航天航空学院院长王永志院士，航院教授、中国科学院院士黄克志先生，倾心关注着钱学森力学班的成长，亲自参加钱学森班的教学研讨会，指导课程和培养环节的设计。钱永刚教授作为钱老的长子和钱学森力学班的顾问，从钱学森班的创办开始，就给予了大力的支持。他不但积极参与钱学森班的有关研讨会和活动，并就办班的理念和人才培养提出了一系列具体的建议。钱学森力学班的项目主任朱克勤教授曾先后获得过9届清华大学良师益友奖，深受学生的喜爱。作为钱老50年前的学生，全力投入了此项工作。1年级的学生进校以后，就能够尽早的跟大学的老师有一个比较近距离的接触。那么这导师基本上是1对1的，这个不单是这个专业上的这个指导，更多的应该是一些思想上的交流。就是学生有什么疑惑啊，有什么问题啊，有什么不明白的事情都可以去找导师。我们这里每一位学生只要在前班的，我们都有奖学金，而且我们还有各种机会安排他们到国外去进修他们能够有各种机会接触到国内外的学术大师、学大师，这个听到他们的讲座甚至于跟他们做一些课题。陈长青老师是中国力学界迄今为止获得国家杰出青年基金最年轻的教授，他是钱学森力学班课程体系的负责人。钱学森力学班的课程设计具有3大特色：一是科学素养和人文素养的并重；2是课程模块化设计；3是学生国际化视野的培养。国内著名的计算力学专家、第3届钱学森班的班主任张雄教授，在提高钱学森力学班的课程挑战度方面的工作，获得了学生的高度肯定。我们前班的教学理念，和我们的培养模式呢，吸引了一大批的最优秀的毕业生到这个集体。数学系教授、博士生导师郑建华，在高等微积分的教学中所提出的学习就是研究，研究就是学习，以研究的心态来学习的先进教学理念，极大激发了学生主动学习的潜力，取得了很好的效果。大学教育呢，就是以这个知识作为载体，来培养大学生的独立创新能力。
钱学森力学班为我们提供了很多优秀的学习资源，比如众多的实验室和很多国际上非常知名的导师，以使我们能够依照自己的兴趣去做自己喜爱的科研，并且在科研与学习的道路上展翅翱翔。介绍给同学们全世界最领先的开源技术和开源思想，让他们能够把自己在课本当中和日常生活当中学习到的知识与技能，与他们自己头脑当中的奇思妙想完美的结合到一起，从而能够实现最具有科技前瞻性的技术重大发展。比如说，我们跟国外的科研团队一起合作，和英国几所大学的本科生和研究生，让他们利用乐高玩具就能够搭建出来世界领先的原子力显微镜。同时，为了能够帮助同学们更好的把他们课本当中所学到的东西和自然界当中的现象结合到一起，我们允许同学们在这里按照他们所想象到的方式去观察大自然，并且解释大自然。比如说，我们曾经有过一个很经典的案例，钱学森班的杨锦同学，他曾经在实验室当中观察到了一个永远不会破灭的泡泡，通过在猫头鹰实验室把他的日常的科研工作发挥到了极致，并且把他在课本当中所学到的力学的知识融合到其中，他完美地解释了这一神奇的自然现象，并且成为了清华大学本科生自主创新的经典案例。前班汇集了全国各地的精英同学，清华各系的大牛教授们在这里给我们上课，来自世界各地名校的大师们也在这里为我们开设讲座。在这里，每一天我都过得非常的充实，非常的忙碌。前班不是我梦的终点，而是我梦起航的地方。2013年，钱学森力学班教学国际研讨会的主席，国际著名力学家、加州理工大学的耶伦彻安教授对钱学森力学班学生的评价是：今年夏天，我在清华访问期间，与一些钱学森班的学生进行了交流。我被他们的活泼、热情而深深打动。他们具有强烈的好奇心、求知欲，不停地提问或者表达他们的观点。这些都是把有天赋的心灵培养为思想独立、有创造力的思想者的重要特质。钱学森力学班的学生在本科学习阶段到国外知名大学或者研究机构进行交流学习，在国外教授的指导下完成科学研究任务。我在美国加州理工学院机械工程专业攻读博士学位，通过短短6个月，无论是在专业知识还是在实验操作技能，我都得到很大提升。我现在正在哈佛大学进行为期6个月的海外研修，在这段时间里，我将和来自世界各地的优秀学生一起学习近距离的聆听大师们传授知识，体验国外高校的教学和科研氛围，亲身参与到更多的学术交流活动中去，还和老师同学们一起研究自己感兴趣的课题。在前班的3年学习中，也给我打下了非常坚实的基础，也培养了我足够的能力，让我能够很好的胜任国外的研究生活，更好的发现了自己感兴趣的研究方向。